前路不明，等时机到了，上机会走廊。留言当头，我是豪贤。就高招，我是文杰。是的，来到我们今天的机会走廊呢，我们要谈些什么样的事情呢？我们这一次我们要谈的是关于在马来西亚音乐这一行业的。因为呢，可能很多人对音乐这一行业其实还不太了解，而且很多只要谈起音乐的话呢，就很多人觉得诶，这个不是一个正业吧。嗯嗯。然后所以呢，可是你说不是一个正业，可是在马来西亚这一方面呢，还是有很多一些独立音乐人啊，还是在默默的很努力的在背后打拼，就是关于在音乐市场这一块东西。所以呢，今天呢，现场呢，我们就有两位嘉宾，一位就是很久没有上来做我们嘉宾的 Gio，Hello Gio， 你好。Hello， 榴莲台的听众大家好。是的，还有另一位呢，你带来一位嘉宾，对不对？对，对，他就是小林良久，他是一个作曲人，也是一个数码音乐分销人，也是在马来西亚这个乐团一个推手的灵魂人物。我们欢迎小林良久啊。大家好，榴莲台的听众大家好。是的，我可以叫你小林吗？你是叫我小林啊。我需要澄清一下，我不是作曲人，我是作词人。作词人啊，对。可是无所谓，都是在音乐这一行的。所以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在音乐这一块东西，在大马的市场到底是怎样一回事呢？其实我那整个其实这个东西是比较要怎样开，从哪里开始？从哪里开始？其实是非常广泛的，非常广泛的。那我就讲一下现代的一个样子吧。现在其实不管在马来西亚是整个全世界呢，就是整个实体唱片已经是的整个市场可以说差不多是崩溃了。就是从很久如果是比较年长的听众朋友来说呢，就是他们可能会熟悉卡带，然后过后就会 CD 可能一开始的时候就卖的时候就40多块50多块60多块，然后过后就是变成20-30块20块20多块。其实现在呢，整个 CD 的市场，实体唱片市场呢，其实可以说是完全是崩溃了。然后什么东西是来取代呢？就是数码平台。数码平台啊，数码平台，很多人不知道所谓的数码平台是什么。如果是英文字叫做 digital stores， digital store 就是我们虽然不知道那个名称是什么，其实大家都蛮熟悉。第一个就是 iTunes、Apple Music， 然后 KKBox， 如果听中文歌曲的朋友，通常都会听 KKBox， 因为那里的中文歌曲会比较多。还有 Spotify 是全球最大的那个串流音乐平台。然后最近中国的整个网络市场崛起了，就是很多人都会听 JOOX。那 JOOX 呢，就是可以说是马来西亚的中文听众上最喜爱的电台。其中一个原因呢，它是免费的，它可以听很多歌曲，可以免费的听很多歌曲。就是现在很多如果是讲音乐的分销呢，就是通过那些串流平台，就是刚才我所谓的 那个 KKBOX、Spotify、Jokes 等，或者是下载平台就是 iTunes。然后呢，其实大家有时候很多朋友都会忽略一个很非常重要的平台，就是 YouTube。现在的朋友呢，都是听歌呢都是通过 YouTube 来听了。是这样子。你说到了这一个音乐市场其实走向崩溃的，马来西亚这一方面是走向已经是已经是崩溃了，已经走下崩溃的。我是说实体唱片，实体唱片那一边。你刚才说到了这一个数码，其实是其中一个点。会不会是因为可能像我们最近的房屋一模一样，是因为有太多了，所以导致这个市场崩溃了？就很像这个实体一模一样，有太多的歌手了的，然后有然后再加上这一个是这个数码的时代了，所以这样子在实体上面是重淘，已经是被淘汰了。其实不是这个原因，不是这个原因。如果房屋呢，就是因为我们有太多的房屋，然后然后消费人是没有能力买那个就是房屋泡沫的问题。那个营业方面呢，其实完全不是这个问题，因为消费者还是有能力买，可是价值观的改变。会不会有人这样子觉得呢？我在网络购买这个音乐的话，我完全得不到一些什么东西，我只拿到你的音乐。可是我购买这个 CD 的话，至少我还有一个珍藏版的一个东西。然后可能他在这个珍藏版的 CD 这一个外形上面做了一些design， 然后看起来比较
比较美一些的，会不会有人觉得其实在网络购买音乐其实会更加不值得呢？其实现在他们整个消费人的心态已经不一样了。嗯，现在很多人呢其实是如果我们把那个时间推前一天，就是整个音乐数码化的开始就是从 MP3 的开始。MP3 其实这个 MP3 整个发展的话，就是其实是它后面就是通过 MP3 其实 MP3 如果因为很多朋友我都不知道，可能不知道，就是 MP3 为什么会开始在全世界疯狂的流行啊，就是因为有那个 MP3 的研发团队是吧，他们研发了一个软件叫做 WinM。嗯哼，WinM 从 WinM 是免费下载的，从那开始过后哈、哦，就是 MP3 狂泛流行。其实为什么其中一个原因导致那个整个那个音乐 MP3 全球流行啊，就是因为那个其实是某唱片公司的工厂，那个 CD 的音硕工厂是啊，然后把那个歌曲盗版出去，传流到整个世界过后啊，就是从此改变了整个是啊，那个音乐流行音乐的面貌，所以是跟房屋是不一样的。然后渐渐呢，导致消费人对音乐的那个衡量是不一样的。因为消费人现在如果房屋是一个东西，实体的东西，音乐你下载，我们从网络下载跟 CD 播出来的效果是一样的，那既然效果都是一样的话哈，就没有人愿意去花钱了，所以这导致有这样的改变。所以说在这个数码时代的，在这个数码的时代，音乐这一块已经是越来越赚不到吃了，对不对？我不可以说它是越来越赚不到吃，可是整个经营的方式要转变。如果从前的年代，在实体唱片的年代，我们可以通过卖音乐，就是卖实体唱片来赚取税收到钱，就是我每卖以前的年代，就是如果我们通售价三十多块的那个唱片的话，可能唱片公司可以拿到17块，然后再分给一些歌手、创作人等等，这个是以前的操作模式。现在如果我们要通过卖音乐这块，是下载也好，还是串流，是 streaming 就是串流点播也好，除非那一个歌手是超红，例如 Adele 的 Hello 几百万点播，还是那一个叫 Faded 是吧？Alan Walker 的 Faded 是1 billion 的点播。除非你有这样大的量了，不然的话，如果你是几千点播，还是几十千点播，其实可以拿到的收益是非常少的。为什么呢？因为那些那个收到收益啊，这是平均的，以平均的价值来收到。所以如果一首歌只是这个月只是点播10000次，然后 Adele 的歌曲点播几百万次，我们可以想象它的收益是非常的少，所以完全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运作模式了。可是只是有一个挑战，就是在马来西亚的最大挑战就是大家都没有改变那一个思维方式去怎样去运作那个整个音乐市场。应该是说到现在目前为止，我们马来西亚的人跟对于听歌吧，也简单来说就听歌嘛，他们都不愿意去消费。对，应该是这样子说吧。所以好像我其实我也算是其中一个，虽然我也是听 Spotify， 但是我却没有去申请所谓的 VIP， 就是因为申请一个 VIP 一个月好像是要几十块、100块左右。没有啦，应该是更便宜，100块好像是不是一年的吧？每个月14.93块。OK， 打个比如，你看我连14块我都不能去花。对，其实蛮算便宜啊，但是你只是给一个14块哦，你可以听完很多歌，你买个专辑，打个比如买我喜欢周杰伦，我买他的专辑，周杰伦的专辑到目前为止还是非常高的价位，因为他可能真的有这个消费者去买吧。那如果今天是一个普通歌手的话，看一看30多块完全不值得。但是他们没有想过，其实他制作这张专辑背后呢，他们要花费的是20-40千左右的一个经费。所以呢，你看，做 CD 要花一个30千，但是却回报的东西却可能不到10千或者20千，完全是亏着做的。但是再加上没有人去消费，歌手在赚什么呢？对吧？的确，在这个数码的时代呢，可能很多人忽略了就是在幕后工作的那一群人吧。可能他们都是就是觉得歌手要怎样去赚钱，
歌手从哪里赚钱的，就是开你所说到从这个点击那一边去赚钱的吧。可是像幕后工作者呢，像这个幕后制作人呢，作词人作曲的人呢，他们从哪里赚钱呢？其实在这个年代对幕后的人是非常的挑战，是非常的挑战。我曾经在不久前我看的一个马来西亚蛮著名的创作人跟制作人，他写说就是连可以收到的钱哦都靠近成本了，那来做什么？然后其中另外一个也是马来西亚很著名的创作人和制作人，他就说他现在都不做了，反正做了也是没有用。这个是现在在马来西亚的情况，这个情况是真的。因为其实整个歌曲数码化的一个年代是吧，如果整个运作思维是没有改变的话，其实音乐人跟幕后的音乐人他们是蛮受苦的。因为那个如果我们纯粹在以往下，就是我们从卖音乐这个角度来衡量来计算成本的话是吧，其实是这个是一个亏本生意，是超级亏本生意。因为我们可以从，因为我们不是 Adele， 因为我们不是 Alan Walker， 如果我们只是一个那个点播可能几十，可能一万还是几万的话是吧，可以从平台收到的钱是蛮少的。如果我们以那一个来衡量的话，就是根本是不用做了。然后所以因此很多人就是干啊，就是啊这样讲，就是把那个成本要降低成本，谁会受害？幕后的创作人跟制作人会受害，他们就开始降低，讲我没有budget、我就是给你，他就要求很低的budget做很多的东西。所以就是这个情况就会发生的。我想问你其实好像在这个幕后，所谓的幕后团队，马来西亚跟其他国家相比，可能我们拿华人圈子来衡量吧，可能马来西亚跟台湾或是中国相比，那马来西亚幕后人他跟这个台湾的幕后人有什么不一样呢？他们赚钱上或者是在所谓的平台上面他们所收到的利益，马来西亚是没有吗？还是这样子说呢？你大概有了解我在说什么吗？台湾的幕后跟马来西亚的幕后，对，你看到今天我们写了一首歌吧，你说刚才说到嘛，如果在马来西亚的话，可能幕后人很辛苦，因为我就算我做了一首歌出来的话，我可能收到利益是非常少的，可能相对如果我们拿台湾的相比呢，他们的这个收益是多少呢？其实我们幕后工作赚取的钱呢，是跟销量应该要分开来看的。除了创作人，我们创作人我们先不要看，就是讲你是编曲啊还是录音啊等等这些东西呢，就是一次性的对，一次性的就是唱片公司还是就是歌手的，是唱片公司还是歌手自己本身付给那个幕后工作人的那个费用。在台湾呢，因为整个台湾整个唱片会比较蓬勃会比较蓬勃，然后他们有他们整个市场都会有一定的价位，这个是第一点。第二呢，唱片公司第二呢就是很多在台湾的话，很多那一个比较非主流的歌手上有政府的补贴。政府补贴就是好像之前在金曲奖曾经得过最佳新人奖的那个就是以利高路，他整个唱片都是他们台湾政府有资助的，有辅助的。其实不止在台湾，不止辅助音乐，他也辅助电影所以整个市场，他整个幕后的工作人虽然现在也是很辛苦不过至少他们有一定的那个价钱在那边然后而且所以因为只要你有比较高的收入，你很多东西会做得比较好。在马来西亚因为整个收入都是非常有限，如果我们只是在马来西亚经营的话，收入非常有限，而人基本的心态，如果我收入有限的话，我好像有收的少的话，我当然要省一点啦。所以省一点，我就是压钱，我要压价钱哦。我压谁的价钱呢？就是压录音室，就是压编曲人，就是压制作人的价钱，然后还有当然还有压创作人的价钱，因为我是曾经虽然是很久之前啦。我也是被压价钱的其中一个，所以我知道那个情况在哪里。我听说一样东西创作人
他的，我想请知道创作人他们的收费是怎样子收呢？他是一次性卖断你的歌，还是诶我的歌就收到版权公司，然后我是每一年只要有所谓的回酬的话，你会就拿一点一点啊，是有分的吗？啊，其实整个创作人我们就要看那个，其实创作人很多朋友都不可能不太清楚那个到底那个歌曲是什么权，到底什么权益、什么版权这些东西。其实大致上你可以分两个部分来看，就是第一个是创作版权，第二个是录影版权。这个是很简单的分类，嗯啊，创作版权就是歌词的词跟曲，歌词的词跟曲呢，现在呢最好了。我现在我会建议就是，每卖一首歌词跟曲的话，我们通常都会收一个预付，预付的话，如果是英文就是我们通常比较知道就是 at once，at once 可能收1000 deposit 吧，其实是 at once 来，OK OK 啊，就是讲，其实那个 at once 不是免费的，就是。啊，在以往的年代，就是我收到那个词，我收到 at once 1000块，嗯，然后卖那个啊，可能唱片卖50000张，嗯，然后我应该总共是得3000块，然后唱片公司会多付我2000块而已，那个叫做 at once， 嗯，啊，就是是预付来的。不过现在的预付呢，已经不是预付了，这个是预付，现在的预付呢，大多数是我们那创作人可以收到的钱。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如果从现在唱片实体唱片不卖了，所以那个部分已经没有了。如果我们要靠数码平台来卖的话的收入的话，嗯，是非常少。而且因为数码分啊，数码平台啊，对词曲版权那些版权的分配啊，给词曲的部分是非常非常的少，非常非常的少。嗯，我曾经在我是因为我是一个创作人，我是曾经我也是 MACB 的那一个会员，在最近。刚刚过去的那个 MCB 的那个会员大会呢，我就有机会就是遇到几个创作人，我就问他们啊，那些有一些创作人真的是他们曾经有很红的歌，而且他们的歌一直都还在唱的，嗯 ，OK， 你去卡拉 OK 都会唱他的歌哪一种？嗯，我去问他你在数码平台收到的钱是多少？是马来西亚区的啦，因为是他们数码平台是由不同地区的是有不同地区的国家收的，是马来西亚的地区的。那个钱的时候啊，那个版权他可以收到的呢，我问他一年可以收到多少钱，他告诉我100，然后另外一个几十吧，然后其实我因为我的作品不多，其实我的是最经典，我是3分钱、嗯、不是一次，是点播好多次，在 iTunes 点播好多次，只是收到3分钱，所以它不算是点播的次数吗？是算以年份来算啊，就是它每个年份来每个年 份来配，老师会根据点播次数来分配，就是好像如果你点播多的话，你会收到更多钱。嗯、就是在一年里面，他总共的点播率多少、嗯，你就拿到多少钱、啊。其实我的歌曲有点播好多好几次，嗯，可是我只是收到3分钱。其实创作人，所以现在创作人的这个年代，如果他是你那首歌是连 MV 都没有拍的话，因为如果照理来说，就是如果有拍 MV 的话，是吧？嗯，他需要付。付另外一种版权，所以如果我没有记错叫 synchronization 的那个 copyright 的 rights 来拍 MV， 如果他写歌给某一个歌手然后也没有拍 MV 的话，他唯一能够赚到的钱就是 at once， 如果他一年可以卖最好了，很他已经是很厉害了，卖10首歌，嗯，10000，就是每个月都1000不到的，根本都是无法再生活，嗯，所以100多个百多块，百多块怎样去生活？在吉隆坡根本是不能生存啊！哎，你是想说现在在马来西亚写歌是生存不到吗？啊，其实是，所以我们好讽刺。如果纯粹只是想做写歌人、写歌创作人、写歌给啊谁谁谁的话，某大歌手的话，要准备是很少钱的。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啦，我有一个朋友，我不好讲他的名字是谁。他曾经写歌给一个台湾啊最很蛮红的女歌手，就是我跟 Zero 都蛮喜欢的啊，蛮喜欢的啊，好多女神女神女神讲跳舞，她就是一流的啊，我们不要讲是谁了，主打歌，然后问他哦，我们那个时候我们还很好笑，讲啊回来我们一定要请我们吃啊，嗯，因为我们一群很好的朋友，以前我们、嗯、因为我是国大新调子的嘛，我们新调子的那个还有一群朋友很好，讲哇你就是要赞助我们去豪华团了，嗯，然后就我们他说到 NCB， 他讲多少钱，他跟我讲
四位数而已。四位数，马来西亚吗？就是个啊，对马来西亚钱，个十百千，个十百千，几千块而已。嗯，啊，这个是台湾当红的。嗯，因为哦，没有记错，应该是 expect 你们一个 expect 应该会有30-40千左右吧？对，对啊，在理论上来说啊，对，就是这个是以前的年代发生的。嗯，以前年代啊，零七年，其实是1990多年才会发生的事情啊。以前因为我开始真正接触那个流行音乐比较深入接触，就是在我在读国大的时候，就是因为我们就是在1998、99的时候。最近有啊，是我的同乡啦，他有讲起那一个，他曾经写过一首蛮红的歌，好了 ，OK， 到现在都还会唱的，他可以半年可以收几十钱，嗯，现在那个是不可能的事情的。嗯，所以我们来说回这一个市场的这一块东西吧，我们先比较一下马来西亚的市场，还有台湾的市场，我们有提到的，所以在台湾的市场那边，其实独立音乐不管。是独立音乐而已嘛，都是有受政府背后默默的支持的。我是吗？不只是独立，不只是做音乐，这音乐这一块方面，就政府都会有做津贴的。除了音乐，剧场都会有，所以这个就是马来西亚跟台湾的分别。所以所以始终在这一方面，就台湾那一方面可能发展会比较好一点。对，如果说你要做音乐的话，其实不止这样了，其实整个。啊，其实这个蛮复杂的课题啦。嗯，啊，应该是这样子说吧。我没有记错的话，在台湾他们非常注重在于表演艺音乐上，非常注重在艺术类这方面的东西。嗯，可能在我们马来西亚没那么注重。就我们马来西亚人其实还没有这样子的意识。马来西亚人总会觉得说文化是要免费的。嗯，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错误的一个概念，因为想说，你说我们的音乐和教育是要免费的话，叫我问啊，就是你今天开了一间面馆，然后你的网友啊 Facebook 的网友或者是你的家人啊你的亲戚朋友说，哎，他因为认识你所以还要吃免费，你会给吗？嗯，同理心嘛，就是如果说音乐要免费的话，叫我们怎样去做更好的后面的东西去 push 出来。嗯，然后就没办法嘛，所以相同的问题啊，的确打开门来是要做生意的。嗯，然后另一方面呢，始终梦想跟面包这一块，面包还是需要存在的一个东西。嗯，如果我们没有这个最基本的面包来支持我们日常的需要的话呢，我们要如何去继续做推广呢？我们要如何继续再更跟进的去把这些事情都给做好呢？所以这个是很现实的一块东西。所以始终音乐这一个就很像基友所提到的跟面馆是同样一个东西。我给你一碗面，你就要给我钱。我打开门来做生意，我给你一碗面，你就要给回我相等的钱。就像我们做音乐，我们给你音乐，你就要给回我们相等同样的东西吧。就是很有一点这个我们必须要接受的事实，就是整个这个是整个马来西亚社会的问题。嗯，不纯粹只是音乐的问题而已。因为整个马来西亚整个如果我们经营那个整个艺术活动的话，我们面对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问题我们常说的就是外国的月亮比较圆。嗯，外国的月亮就是总之是在海外，如果是你们看很多商家都好，是吧，就是海外是二线三线的话，他们来到马来西亚的话，来马来西亚表演，我根本都不知道他是谁，他的那个他的肖像在波士海报上面是巨大的。嗯，他什么线都好没有关系，只要他是海外来就会捧到好像就是生态捧不到升天那种了。就是马来西亚就是只要那些海外的来在马来西亚就变受欢迎，只要秉这一个来自台湾还是来自中国还是来自什么怎样的国家来到马来西亚的，就很像变成了一个一线的歌手了。所以对，上次我就看在一个商场上面就卖这个韩国团体的票。嗯，那个韩国团体我是真的没听过，然后但是却大排长龙这样子，就这样就奇怪啊。其实那些所谓的韩国什么团体啊那些啊，其实是表面看很风光。嗯，其实很多就是，然后在背后呢就是很多人在拍票，我相信我们很多有听过啦。嗯，那这些东西，可是就是讲回整个马来西亚的那个整个不只是整个社会，这个是社会的那个观念，就是海外来的就是比较好。嗯，就是总是在只要海外来就变专家。什么？如果我们看海外那些书展那些，
哇，整个讲座就是大多是海外海外讲那些课题，有讲马来西亚没有人讲吗？马来西亚也是大把人讲教育啊。嗯，这方面请马来西亚就是海外的来就是变专家，就是那个整个价值观那个观念会不一样，就是我们会有一种，就是整个社会这普遍上它有一种我们有不自觉的一个自卑感。嗯，就是我们觉得海外的会比较厉害。嗯，就是为什么专业一点啊，其实虽然有时候这个是事实，因为我们整个市场会不一样，可是哦，就是在马来西亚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啊，就是我们把别人来的往海外的艺人还是专家还是艺术家来，我们捧得高高，来马来西亚的呢踩到低低，这个是一个很，我觉得如果我们这样的现象给外一些，如果我们跟外国的海外的朋友分享，他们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有自己的国家的人来踩自己的人呢？嗯，这个是一个，其实这个是一个蛮困难的，其实蛮困难去解决的一个问题来的。嗯，的确，马来西亚就是有很多有这种心态是比较向外的那一种。我就看你所说到的，只要是海外的歌手来到这里啊，然后就会被捧到很高的。其实不止在音乐这一方面吧，可在很多产品上面呢，可能我们在一些电台听到啊，他们就介绍这个产品的时候，就会说到这个是来自日本的科技，或者是这个是来自哪里哪里的科技。总之，就整个东西呢，如果是从国外来的话，那科技从国外来的话，就会捧到很高很高的那一种。好，我们先休息一首歌的时间，待会呢我们回来呢，我们再继续跟小林还有基友分享，为我们跟我们分享更加多音乐这一块。